人这辈子一定要好好照顾自己，除了健康什么都不是你的。少生气，少计较，多开心。输了健康，赢了世界又如何？人这一生啊，好不好都得自己走，累不累都得自己受。每个人都有难言的苦，每个人都有无声的泪，岁月何曾放过谁？人生总有太多的来不及，一眨眼就是一天，一回头就是一年，一转身就是一辈子。恍恍惚惚中，半生已过，在忙碌中白了头发，在奔波中老了年龄，回头一看才发现，只有一条回不去的路。水不试不知深浅，人不交不知好坏。时间是个好东西，验证了人心，见证了人性。说得好不如做得好。我总是担心身边会失去谁，可我却问了问，又有谁会害怕失去我？别抱怨，抱怨就是无能。别依赖，没有免费的肩膀。别退缩，落井下石的人很多。别低头，地上没有黄金，只有垃圾。世界很大，无需钻牛角尖。挤不进的世界，不要硬挤。换个角度，你会更有作为。一个人的快乐，不是因为他拥有的多，而是因为他计较的少。无论生活怎样，都不要忘记微笑。你人再好，不是每个人都会喜欢你。有人羡慕你，有人讨厌你，有人嫉妒你，也有人看不起你。生活就是这样，你所做的一切不能让每个人都满意。不要为了讨好别人而丢失了自己的本性。